叶伦在北京访问，那么 CNN 播出了一段旧闻，对拜登的一个采访，说这个在习胖见普京之前，是吧？拜登当面算是劝告他，当心西方撤资。这个呢，应该针对两个方向，一个是别跟普京走得太近，第二个是不要试图改变台海目前的现状。看到这个新闻的时候，我第一感觉是精神胜利法，谁都在安慰着自己，试图把已经发生的问题和未来即将要面对的问题先放一放。之前我们总是笑话在中国社会中出现的这种类似于像自欺欺人的动作，其实我们现在看到国际社会中有很多不太愿意相信西方敢进行真正的挑战，甚至认为他们的劝告让西方跟普京走得没有那么近是一种成功，沾沾自喜，甚至把叶伦到北京会谈的过程中明确地说美国不寻求脱钩，好像把拜登的这番言论拿出来啊，就能证明现在跟西方的中国进行的只是一些有益的探讨，在保持争论的同时不把事态升级为对抗。但我们昨天就看到了另外一个美国专家的报道，他写了一篇文章，是关于这个习胖完全有可能对台湾动手，而且中国社会会导致什么样的后果，全体中国人要为此付出代价。这个人叫巴贝奇，他昨天公布出来的这些文章其实已经讲得非常明白了。首先一个，习胖的中国已经向西方社会进行了舆论宣传战和认知战，试图在西方内部分化瓦解对手，让拜登试图组成的这种国际联盟失效。那么第二个呢，就是他说习胖已经在2027年以前会动手了，这个东西好像有了决心，时间可以在任何一个时间点打响。2027之前，还有人推测是2025。其实我一直在说，大家最好不要观测所谓的时间点。像习胖这样的疯子，你根本就没有可能对他进行预测。他对南部战区、东部战区的视察，连番叫嚷的要准备好打仗，而且要准备好要打胜仗，他的要求其实并不低，而且一直保持这个强度。我们在今天的中国社会中总是能看到很多人认为即便习胖打了台湾也跟我们无关。我自己在交谈的过程中，甚至我自己的亲人也是这么一个想法，你基本上没有办法来说服他，
他们总是认为西方打台湾跟我有什么关系呢？听起来好像一点关系都没有，他也不是很拿这个当回事儿。但是巴贝奇的文章中明确地写道，一旦西方要动手，国际社会必然对中国会进行制裁，经济上全面的脱钩。其实类似的话连耶伦都说过。他说几乎不可能脱钩，他没有说不能脱钩。巴贝奇明确地说，在中国社会中，如果说西方要是动了手，整个中国社会因为制裁而带来的灾难性的结果将由整个中国人来承担。大家做好准备了吗？我知道有太多的人认为不会打，即便打起来与我们老百姓也无关。其实之前我一直在说，在中国社会里有关于打台湾这个问题其实没有什么争议，即便我们反对，但反对这种声音是非常小的。能够在中国社会中，就现在在中国内地站出来说不支持这样干的人其实真的不多，叫嚷的动手的一大堆。可以说在中国社会中这个问题是不用去争论的，现在就干脆谈谈后果吧。连西方人看的都很明白，只要你动手一定会遭遇制裁。那中国社会会出现的现状是，城市居民会疏散到农村，维持整个国家运转的包括安全机构的人员那都会断炊，都会陷入饥饿。非常现实的一点就是，如果西方社会跟你断开，你就不可能有出口创汇的机会。那么没有源源不断的外汇，你从国际市场上想换回来资源就很难，以货易货贸易能维持整个中国的运转吗？如果不能的话，饥饿将在中国出现，甚至中国人出现大面积的逃亡潮，对周边国家都会造成影响。而这种影响它不仅仅是说西方不给你走，其实别的国家也不会给你进。跟我们接壤的有一些国家会架起机关枪，对你不会那么宽容。如果说俄罗斯侵略乌克兰以后，他的人民在逃亡，尤其是服兵役的人，是吧，往外跑，周边国家呢介于他的淫威还不敢真正拒绝，或者说拿枪去打他们，谁都怕招惹普京，找到一个侵略的理由。而西方这个政权恰恰相反，如果你要是限制他的人民往外跑，
实际上西方是支持的，不会对你进行什么报复。这也就意味着整个中国内地会被围成铁桶一样。那么所谓三年自然灾害期间，想要饭都拿不到介绍信，他不给你走，整村的饿死，这种情况很多人认为在中国不会发生。今天这个世界上，即便水资源短缺，粮食短缺，但是总体的供应量其实并不少，加上转基因的带来的高产，是吧？认为整个世界不会出现大面积的饥荒，但你别忘了，每一次饿死人都不是世界供应粮食出现巨大的缺口，而是在分配阶段。习胖做好了准备，自然也做好了过苦日子的准备。他的苦日子无非就是每顿饭少几个菜，他觉得已经很委屈了。但对普通的中国民众来说，极有可能会饿肚子，会饿死人。不要把这些事儿看得太淡，因为这些都将是中国人必须要面对的。14亿人被他捆在一起，如果继续出现的还是一片死寂，那么最终他会把所有人都拖向地狱。好了，谢谢大家，再见。